方向，有什么新的线索吗？还在整理线索。元帅，哦，有几个时间点对上，务必要把每一条线索、人名、地点全部都清扫一遍，不能漏掉任何一个点，不然证据连不成线的话，很容易被他们钻了空子。 不过，老大，还是很奇怪，好多线索连不成线。17年前有很多资料丢失，就算元帅上次去拿了旧的资料，但是还是不够。以前的追踪资料和现在的并不能合并。17年前的案子和我们最近身边发生的当然不能合并。没错。但或许这背后有一条隐藏的线索，只要找到那条引线，也许。 我们就能找到17年前车祸的真凶。还有17年前那个运输公司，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我听说，是因为这次查到的数据和之前的资料不能并行，是吗？ 我对数字比较敏感，我来帮你吧。曼宁，17年前，我爸爸那件事情是由我爸爸的运输公司出面，在警方那里做交通意外事故的三方调解，并签署了调解协议的。但是这件事情明显就是有人故意指使，我爸爸并没有收到委托金，但是钱既然汇到了我妈妈的海外银行账户里，那么循着这条线索。 您不觉得这个家太冷清了吗？现在难道不是最好的状态吗？不再有闲杂人的吵闹，也没有不该听下去的唠叨。但这还能算是家吗？ 你想说什么，就直说，不必绕弯子。我只是想知道，在您的心里，什么是家？什么是家人？什么是家族？什么又是亲情？你想从我的嘴里听到什么答案？ 是希望我低头，希望唤起我对外面那些人的同情，还是希望我跪下认错，表示悔恨？董事长给了你很多的时间。 就是希望您自己能认真的想清楚。现在看来，他的想法是错的。别拿我爸来压我，在庄家，我就是我。
不属于任何人，也绝不依附于任何人。他只不过是我生理意义上的父亲，更何况现在人已经不在了。现在整个庄家只有我。倒是你，老林，你在我们家已经20年了，该说的该做的你都经历了。如果你足够聪明的话，趁早选好自己的路，别将来路到了尽头才怪我没有提醒你。为什么找不到呢？没关系，太多的话我再让方向输入到电脑跑一遍数据筛选吧。还是我来吧，我能看得仔细一点，而且是我应该做的。那几天你不舒服，我一直没有机会和你正式的说一声。星城，对不起。那个时候因为妈妈病重，爸爸做了伤害你们的事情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至少欠你们一个对不起。曼宁，这和你无关。怎么会无关呢？他们是我的爸爸妈妈。但当时你只有6岁。虽然我也知道你父亲是当年的货车司机，心里面也有些不舒服，可这些都不是你我能掌控的事情，所以不能怪到你的头上。嗯？星城，你知道吗？以前我觉得你是一个特别冷酷、特别无情的人，但现在我知道了，你的心里特别的温暖，特别坚定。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回报你跟心妍对我的救命之恩。也许这就是命中注定吧。